不要被预告骗了。南宫正之所以和孔雀王激战，并不是为了保护姬子月。很多人可能都被预告片这一幕骗到了，认为南宫正和孔雀王发生战斗是为了营救姬子月。毕竟当初在逃亡的过程中，姬子月曾经说过，他的祖爷爷告诉他，来到栖霞山找南宫正前辈可以获得庇护。祖爷爷临死前才让我来栖霞山找南宫正前辈，请他暂护我周全。然而看过原著的都知道，这次南宫正出现却另有目的。孔雀王突然对叶凡出手，这让叶凡非常的紧张和惊讶。然而随后南宫正踩点登场，当时的姬子月立刻面露喜色，因为他认为自己的救星来了。作为人族大能，这次南宫正前辈一定会出手帮助自己对付孔雀王。然而在原著中，南宫正出现在孔雀王面前却是另有所求。南宫正并不是有意要插手孔雀王和姬子月之间的纠葛，当年姬皓月为了获得帝兵，逼迫颜如玉，对妖族造成了很大的伤害。如今孔雀王出手，自然是要为颜如玉讨回公道。然而南宫正的出现却打断了孔雀王的行动，他看向南宫正，以为南宫正会出手阻止。然而这个时候，南宫正却突然说道，你这样的存在何必大动干戈，不如和我联手一起进入青铜仙殿。原来南宫正这次现身是为了能够进入仙殿博一试仙缘。现在的南宫正不但没有把孔雀王当成是自己的敌人，反而希望拉拢孔雀王成为自己的战友。孔雀王对于得道成仙却是没有什么想法，因为在孔雀王看来，所谓的成仙太过虚无缥缈，而且青铜仙殿收走了多少绝代高手的性命，与其说是仙殿，倒不如说是东荒强者的坟场。800年前孔雀王纵横南域，先有对手，如今孔雀王见到南宫正依旧充满霸气。既然孔雀王不肯答应，那么两人就没有什么好谈的了。南宫正和孔雀王的战斗璀璨夺目，震天动地。叶凡和姬子月在听到孔雀王的吼声后，甚至被震得气血翻涌，出现眩晕，倒飞了出去。孔雀王和南宫正两位大能的战斗展现出天地异象，他们施展的秘术也是难得一见。本来叶凡和姬子月还想观看，但是现在逃命要紧，所以最终叶凡施展老疯子交给他的步伐，带着姬子月逃离了现场。